选萌宠哦。我停，我领到了四星萌宠汤姆猫。我也来。停，什么？三星萌宠懒羊羊，我怎么这么倒霉呀？小朋友们，你们也快截屏看看自己能选到哪个萌宠吧，我也来选。停，哈哈，是五星萌宠猪猪侠。我们好饿呀，选到什么吃什么。停，萌宠吃汉堡。我也来。怎么是馒头？停，吃青菜，我给猪猪侠吃青菜。我们不要吃这些。什么？萌宠们的星星怎么消失了？我可不想要低级萌宠，我们快想办法帮助他们吧。停，我喜欢。停，我喜欢。停，我喜欢。萌宠们很喜欢，这下他们肯定能升星了吧。啊，我的萌宠怎么又丢了一颗星星？萌宠们明明很高兴啊，你们是故意欺负我们吧？就是就是，我们没有啊。哼，我要去找别人照顾我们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凯莉、白雪、美人鱼，萌宠们应该喝萌宠奶，还有一直玩不学习的话也是不能升级的。原来是这样啊，我们快去把萌宠们找回来吧。萌宠们，对不起，是我们没有照顾好你们，你们跟我们回家吧。是呀，这次我们一定好好的照顾你们，帮你们升级。小朋友们，你们说我们要回去吗？快在评论区留言告诉我吧。